但其实我觉得我们也不能一翻子打翻一船人，都会觉得说啊，男生都不会顾小孩啊，然后妈妈就比较厉害。其实有一些妈妈哦，哎呦，她也不知道他们的小孩在想什么，然后小孩一直哭，一直哭，一直哭，结果那个妈妈就跟着小孩一起哭了耶，怎么会这样嘞？小可，其实那时候是妹妹，其实算好带，但有一天晚上她就哭得非常非常厉害，然后哄哄哄，我就哄了45分钟这样过去嘞。小朋友还是一样在哭，但是当然是越哭力气越弱。嗯，可是我就发现隔天早上起来的时候，他居然肚脐眼跑出来了，那个脐疝气，对，然后整个肚脐眼都出来，然后我想说怎么会这样？压回去，它就像那个压那个气泡球一样，它就啵就弹回来，就是这样子弹回来哦，就是像脐疝眉一样突出，就跟对狸猫那个肚脐眼是一样的，对，突出来，真的突出来的。然后我就很紧张，然后想说啊，要不要用什么样的方式，然后来就是处理它这个脐疝气？然后有说用怎么弹珠，就有听长辈说啊，你可以去拿弹珠。拿弹珠，然后把那个弹珠器的弹珠，然后把它粘在肚脐的地方，那样讲，把它塞进去，然后拿胶布把它贴起来。因为你知道吗？就把它固定住了。因为你知道小朋友那时候他才4个月而已，他不可能不哭。他一哭，他就跟青蛙肚子一样，就啵就出来。他只要一哭就很害怕，就抱起来。就不要让他哭，然后不要让他那个肚脐一直凸出来，一直凸出来。像刚刚说塞弹珠之外，我们还试过粘硬币。其实不太建议这样子的一个做法，因为硬币或是弹珠，基本上如果没有消毒干净的情况下，贴在肚脐上面，确实有可能造成一些感染的风险性，而且从医学的临床的实证来看，这些贴硬币或是说贴我们弹珠的方式，并没有治疗我们这个脐疝气的一个效果存在。那我们要怎么治疗呢？对 ，OK， 直径的大小没有超过2到3公分以上的话，一般可以先观察可以观察到2到3岁，才来做处理。那如果它的大小太大，直径超过2公分以上，或是它合并有一些感染的情况，譬如说它的肚脐周围出现有一些红肿，或是有一些淤青，甚至它有一些疼痛不舒服，小朋友持续的哭闹不安，这个情况下就需要做一些紧急的处理，赶紧带去给医生看。应该是说脐疝气是没关系，但是那个他们有说肠子不要卡进去卡死。如果它软软的，这样可以压是 OK 的，就当时观察。你每天就是要压，但是还是带去给医生，医生诊断才是比较合理的一个做法。还是要带去。是。听说依依你还蛮会哄小孩的，是不是？我本来就很会哄小孩啊，而且我儿子很奇怪，他很叛逆，很奇怪。我老公只要叫他做什么，或是只要问他你要不要，然后我儿子都会说不要，譬如说你要不要剪头发，然后我儿子说不要，他就觉得很可怕。我就自己拿我头发说，哎，好好玩哦，看看妈妈，我在洗车超大的，我就真的剪我的头发，可是剪越来越短，他怎么都没有引起他的兴趣，我就只好一直剪。但剪到有一撮，他真的有一天他就真的突然引起兴趣，他说我也要剪。我说不要啦，真好玩呢。他说真的啦，我也要剪。我说真的吗？他说真的啊。我说好，那我就帮你剪喽。然后我就帮他剪，他就愿意了。就是其实就是有时候小孩要说反话这样子，然后他有时候在哭闹的时候，我就会觉得说不能太顺着他。然后我一直以前都在网络上听过很多人妈妈说什么小孩在马路上或在商店里面会哭闹打滚啊，在地板跺脚的那种。可是有一天突然他就是在我跟我老公中间走路走一走，他就突然觉得说我想要爸爸抱抱。然后我老公就说自己走了，他就直接蹲在西门町的地板上，他就蹲下来说不要，我就是要抱这样。然后他就一直大哭大闹，然后这时候我就觉得说不能顺从他，要是如果这次让他成功了，以后他就拿这招对付我们。没错，对。然后所以我就跟我老公说，不然你先走。然后我就让我儿子就是直接在原地，我说那不然你确定你想要起来，你再起来。可是我又怕他挡到大家的路，我就说那不然我们往旁边再往旁边蹲一点，要蹲去旁边蹲，对，去旁边蹲。他就真的乖去旁边，然后在这边蹲很久，蹲15分钟。快，大便就出来了，是蹲到警察都出来了。对，是蹲到警察都出来了，因为他家暴，因为越来越多人围观这样子，然后后来结果。我那时候还下通告，我还穿短裤、短裙、穿高跟鞋这样，然后就一直流汗。可我一直想说，我一定要撑着，我一定要忍着，我不能妥协这样。然后我儿子果真就在那边哭很久啊。过不久，他就突然自己想通了，他就像没事一样，就自己站起来，然后牵着我的手就往前走了。我觉得哎，好奇妙哦，就是他自己又当没有这回事这样子哦。对啊，我记得我小的时候啊，就是有很想要一个东西，对不对？然后我就一直哭闹，希望我爸妈买给我。然后我也是不走，就耍赖，就我被狠扁一顿哎。然后之后我就再也不敢用这一招，真的好有效哦。所以其实我觉得就可以揍他啊，揍他。没有，因为我没有生小孩，所以我不知道我这样子。不是花花，其实怎么样？
我整个节目还是以亲子教育。当然，伯父伯母对你的教诲，我觉得是对的。因为看你的脸就会见扁见扁，但是很多事情不是说扁完就没事了，你知道吗？真的。因为每个小朋友他的个性不一样，因为每个人的个性不一样嘛，所以说你不要讲对付啦，你跟他应对的方法也要不一样。我有一次很拿白开水没有办法的是，有一次我带他回美国去，就只有我跟他两个人，然后呢我就带着白开水，我想好来挑战一次。类似像那种爸爸去哪的那种感觉，好，那就带他去美国，好啦，去了第一天，哇，去迪士尼啊，去环球啊，去第二天、第三天，哇，超好玩，乐高乐园，哇，超好玩，二三四天都没事，哎，都没有想说要想妈妈干嘛又没了，可是到最后已经全部都利用完之后，待在家里都参观完了，对，没有招了，待在家里已经没有招了，好啦，待了一两天之后，他突然就跟我讲说。爸爸，我想妈妈。我说好，那没关系，那我们视讯好了，那跟妈妈视讯一下，已经大概快一个礼拜都没有视讯了。然后视讯一次之后，哇，完了！从那一天开始的四五天，每一天都在哭，晚上睡觉就是我要妈妈抱抱，我要妈妈抱抱，就完了，那就一直在长途，一直在视讯这样子。对，那一次是真的完全是没有办法的状态。后来阿贝没有办法，就只好找了一个临时的妈妈。他就跟小朋友讲说，发色还偏金色一样，有奶变新娘。好了，我们来请教一下王老师了，好不好？其实这两个案例，也不能说案例了，就处理两对父母，这两对父母要处理这个小朋友的哭闹方式，到底是对还是不对？其实那种鹿岛那种真的很常见，然后很多人就会过来围观，然后过来关心。但是刚才的做法其实是正确的哦，你过来，你越过来哦，他会越嚣张。对对，是是是。那为什么？因为他们需要有观众哦，很厉害。他们一旦有观众的时候呢，他就知道说你更爱面子，你更下不了台阶，所以他才不会管你。对，他超聪明，他现在两岁三岁就已经会这样，会看眼色了。所以用揍的是不是比较快？那个哈、喔、会来网络上面留言说，可是又这样，你们为什么不给他巴雷呢？嘿嘿，他看什么用啊？都是没小孩，真的就是想要速成。那为什么不可以？因为你揍他，他当下的时候只学到他被打，他可能会停哦。可是呢，就会变成一种内隐记忆。他长大之后会去打人。你看你那么久，你都还记得，对，是不是常打人？所以我没有。小可，我请你不要再提油来灭火了。他现在精神状况已经有点，他只要一路亲子，你知道吗？点他，整个火就点他，就扁他。如果说照他的论调，我们今天其实已经收工了。所以啊，你看还是会有影响。你会想说，他往你那一条路走，说，哎，那我扁了一次，你就不敢这样子给笑了啊？这样不是很好吗？我就是这样啦。你但没有不给笑啊，只是找其他的机会啊。是是是，所以没有教育到啊。所以那一次虽然花了15分钟，看起来很长，对他的人生来讲其实是很短的。是，我赞成这样做，一瞬间。所以这样做是没错。那阿Ben带小朋友去美国，然后一直哭闹找小朋友，那这个要怎么解释？这其实就是比较小的时候，那时候几岁？3岁。三岁嘛，对啊，三岁的时候想妈妈就是一种分离焦虑，这很正常。对，这其实很正常，所以就不要带离不是妈。一开始要出去的时候，可能要先制定一个规则，让一个3岁的孩子懂说大概多久之后我们会回台湾。然后呢，那这中间呢，不要让他觉得时间非常非常久，因为爸爸可能說啊快了，我们就快要回去了啊，你的快了都永远都很久，对啊，你的等一下永远都是等好几下，不能，因为孩子的时间概念还没有成熟，所以我们那时候啵啵的时候，我们又露出一种哦很无奈那种表情的时候，孩子就会觉得我这个有安全感的爸爸，怎么现在好像是没步，没办法，没办法，他就更没有安全感。然后呢，这个时候他只好一直跟你提妈妈，妈妈，妈妈，因为我从你身上没有办法得到安全感，所以呢，他会想更想妈妈。对，这倒是个重点。对，那你听有无？真的。所以像几点制啊，譬如说你今天要出去7天，你要带他出去7天，我的方法就会在每一天粘一个贴纸，让他看到剩下的格子越来越少，那眼见为凭，那他就会觉得说，真的快到了，有哎、欸、有哎、欸，这个倒是一个好方法，不会看日期，还不会看日历，他不会看日期，也不会看。你要从小就要教朋友，教小朋友看这个安全期的，对，不是这个算日期的一个概念。